世尊在楞严经上告诉我们，阿修罗这个六道里头除了地狱里面没有，其余四道都有阿修罗啊，天上有阿修罗，人间有阿修罗，鬼道有阿修罗，畜生道有阿修罗啊。所以佛在经上也常常讲五趣轮回啊，讲五道不说六道，讲五道呢就不说修罗，修罗在哪一道就归哪一道啊，不单独说了。如果讲六道了，这个修罗是单单指天阿修罗啊，人阿修罗那在人道了啊，这个是六道修罗的一个说法。阿修罗给诸位说，色界天没有阿修罗啊，无色界天那当然更没有了。阿修罗只在欲界，而且跟诸位说只有在欲界忉利天夜魔以上啊，没有阿修罗了啊。阿修罗是怎么样升天的？修福啊，在前世在人间啊，修大福报啊，所以他人间这个福报没有地方享，到天上就享福去了。为什么称为下修罗呢？修罗是梵语，意思是无端正啊，阿翻作无，修罗翻作端正，也就是说他的相貌啊丑陋，没有天人呢那个相貌那么端正啊，但是他的福报很大。那么这些福报怎么修的呢？布施啊，六波罗蜜里面前面六种都是，前面五种都是修福啊，布施、持戒、忍辱啊、精进、禅定都是修福啊。那么修福变成阿修罗呢，就是这个五种修福里头啊，他只着重啊布施，他疏忽了持戒，更不能忍辱啊，福报大了啊，福太大了啊，因为不能持戒不能忍辱啊，脾气很大，功高我慢，好胜心强啊，修福总是修在第一个啊，人家出一万块钱，我出两万块，一定把你压倒。啊，这样的人啊，他将来就变成阿修罗了，好胜呐。啊，所以呀，享天福的时候，他那个好胜、傲慢的习气还是不断。在天上也常常搞斗争，也常常跟这个上帝打仗啊，啊，搞得忉利天主啊，也身心不安呐，啊，他在闹事啊，啊，那么这个是阿修罗，啊，要懂得怎样变成了阿修罗，啊，但是诸位要知道。阿修罗的福报享尽了，那都很苦。为什么呢？他造业造得多。啊，你一般人没有那么大的福报，你造业造得少啊。啊，你想造重业，你没法子造啊。啊，
你是一个普通老百姓，你杀人要偿命啊，他是个国王，杀多少人他也不要偿命，那他福报大嘛啊，所以福报大了，哎，修福也容易，他造业也容易。这个道理，事实真相，我们要明白。